Hello， 大家早上好。今天我们来到了 Reading， 继续来验房。那今天想跟大家讲的主题呢，就是邻居很重要。OK， 看一下，这个是我们要检查的房子，然后就看一下它隔壁的这个树，然后呢，隔壁前面的墙已经开始歪了。那跟隔壁 share 的这个 boundary wall 呢，也是开始裂了。很大可能呢，就是因为它的 tree roots， 那这个树呢长得很茂盛，也很高，已经超过了2层房子的高度。那这个房子大概率应该是在1900到1920之间建的，所以说它的地基呢并没有那么深。那你有这么大棵树在前面，那它下面的那个树根呢就会一直在下面蔓延，然后暂时还是没有看到说有什么迹象说明它的地基出现了问题，但是呢也是一个隐患。然后它树这么高呢，也会某种程度上影响这个房子的采光。如果隔壁邻居呢他不加以修剪，那它长过来蔓延到你这边的那些树，可能就要你自己来打理了。那我们现在呢就去它的后花园也看一下好不好？后花园呢也是隔壁的树，长得也是超过了这个楼这么高。从后花园这个样子看起来，这个是隔壁的哈，你可以看到非常的茂盛。然后这个地呢，也知道是一个坡度，那下面这个地方肯定就是它的树根。这个就是隔壁的花园的景象。那我想讲什么？你这个房子无论说在外观上还是里面保持的再好，如果说你隔壁邻居是一个不是很对生活品质有讲究的人的话呢，他有可能呢在某种程度上会影响你对这个房子的，无论说是 maintenance 方面呢，还是说你在 enjoyment of the property 的过程中都会有一些困扰。刚才呢也是有幸看到了隔壁的那些邻居，怎么讲？我肯定会跟我的客户讲说，你要慎重，因为他们绝对不会是像那一种平时会很想打理自己房子的那一类住户。所以说这个时候呢，你如果说想要搬进来，首先呢这一边的那些树，你是不是肯定都要 trim back？ 那首先你就算是 trim back， 你要去跟隔壁邻居讲啊，说我要这样减树啊，怎么样啊？那隔壁邻居会不会同意呢？那然后这些花费呢，你是不是也要负担？那正常情况下，希望这一边呢都是他的那个 maintenance responsibility， 也就是这个 garden boundary walls。那如果不是的话，那他的这些树一直在这边长，那这边 maintenance 也都是你的问题。希望不是啦。所以说我的意思是在讲说，你们看房子的时候看一下周边环境 ，OK please， 因为它有可能在你想要脱手卖房子的时候，你下一个买家看到你邻居可能是这个样子，也会影响到他们想要买这个房子的决定。无论说是你买房子之后想要享受你的房子，还是你之后想要脱手卖这个房子，可能都会有一些困难。所以说今天先跟你们讲到这里，你们好好的评估跟思考 ，OK，have a nice day。